面对财产工作的分歧，两人争执不休。最终，他们会如何抉择呢？他比我大一届，到毕业找工作的时候呢，他一直就是没找到合适的工作，就去开了一家理发店。都因为这事儿，他特瞧不起我。我希望他找一个时间和这个收入都相对稳定的工作，这样可以有多的时间，他可以陪我。我们两个就围绕这件事情吵了很多次。谈到结婚这个事情，我父母呢就希望做一个婚前的这个财产公证。在人家父母心里面，感觉真没把我当成一家人来看。好不容易说服我父母，就是婚前财产公证咱就可以不做了。他知道以后，他就非要坚持要做，他觉得要是不做，他好像就抬不起头来在别人面前。如果说不做这个财产公证的话，别人怎么看我？他父母怎么看我？我觉得我什么事儿都已经替他考虑得很好了，我还没说什么呢，然后他非要得分，而且坚持得分，我就不知道这是为什么。接下来掌声请出这对情侣，来，掌声有请。男主人公小松，25岁，来自浙江，学历本科，职业是理发师。女主人公小文，23岁，来自山东，室内设计师，学历本科。有请两位，欢迎啊！谈了几年了？3、4年了吧。自己有自己的理发工作室？哎，有的。就是因为这个工作室开了多久，他就和我吵了多久。为什么呀？因为我特别不能接受他做理发师。10月1号去过一次，就那一次让我终身难忘。怎么了？真的去了一次就不敢去第二次了。不是我家怎么地了？你不敢去第二次？去吃饭嘛哈，中午的时候时间你知道也不是太长，半个小时左右。妈妈就在旁边一直唠叨了半个小时左右。说什么呀？有个小刘哈，人家现在新加坡做什么财产公证，不是你的主意是吧？对，我是最后一个知道的，是他还是他告诉我。那现在等于你们家人不希望做财产公证，他又要做。我们已经说不做了呀。你说我们谈了4、5年，真的这3、4年。是家里条件很好吗？我父亲就是开一个装修建筑公司的，专业也是对口的。然后你也是学这个专业，我也特别希望，我们家人特别希望你可以到我们家来。我现在敢去吗？我刚毕业1无所有，我敢去吗？现在你就对我指使气使的好几年了啊！这么多年来，我一直在忍受哎。他妈妈爸爸一直都是打心眼就看不起我嘛。我一直希望就是凭我自己的能力，给打出一片天以后，有自己的本事了，然后再去他们家。哎，至少他以后就。但你什么时候才能打出这一片天呢？现在有一个捷径可以帮助你，不管是怎么成功的，如果现在最起码成功了就可以了。我有点成绩之后，我再去，你爸爸帮我，我都可以接受啊。那是多久以后的事情？但是现在我没成绩啊，你爸爸帮我，我这一辈子就完了。那你可不可以不做理发师这个工作？我的心里而且我本来就爱干净，你每天就一身的碎头发，一身的发胶味儿。这是工作需要啊。每次看到对方吃饭的时候，碎头发都会掉到桌子上，我真的接受不了。但凡做过理发都知道，这些是肯定的，对吧？这是工作的需要。小伙子，我这倒拦你一句啊，其实你学的这个专业。到他父亲公司去打工，你拿正常的钱就好了，有什么了不起啊？你就到时候一吵架的话，又会拿这事儿来说事儿了。你还不是靠我老爸嘛？你有多大的出息嘛？那你们在交往的时候，他真的是一吵架的话，说的话很刻薄、很恶毒啊，真的是。不是我什么时候说过什么靠我老爸？大家谈了这么多年，你觉得我有一天像一个真正的男人吗？我没有感觉过自己像一个男人在你身边。我为你做的还不够多吗？你说你呀，是很多呀，确实很多啊。大家一起上 KTV，当着10多个人的面，你可以让我帮你穿鞋带啊。来，我鞋带散了，帮我穿下鞋带。你说你要对我好，要照顾我的呀。你说你现在做这些事儿，你就说出去逛个街哈，我看到一个包包啊，他就说漂亮。哎，我这个包包你喜欢的话，以后我挣了钱给你买。你有钱买吗？没钱别说这样的话。我不需要那样的东西，你把我当我就这么随口一说而已。我就觉得你太敏感了，我随意说一句话你就觉得我瞧不起你。我觉得如果说要拿我一辈子的自尊和我的骨气来换我未来是否富贵哈，富不富贵还不知道，我真的不敢去赌，真的是。不是你爱他跟你自尊有什么关系啊？不是这个尊重都是相互的，好不好？你说你有没有12点半以后给我打过电话？你知道做我们这行的真的12点下班，对，所以你时间不固定，你怎么不能换个工作？而且12点半以后你给我打电话，我怎么知道你睡没睡了？我打个电话，我还是不是你合适吗？都已经下半夜了，而且我不是一个人住，我旁边有我同学，有我的室友。你打这个电话把我们都吵醒了，那你尊重我吗？都这么不和了，你们怎么拖的这么多年呢？不是拖了这么多年，我确实是喜欢他。上学那会儿对我挺好的，因为当时我是大2，他是大3，比我高一届嘛。师兄对，但是我们不是一个学校的。他是在一个联谊会上，当时我去他们学校做联谊演出认识的。
然后你把他看上的。说实话，遇到一个人也不容易，而且真的几年我很珍惜的。要不是他给我下这个最后通牒，因为这不是过年了吗？他通牒你什么？要么你给我把店给关了，你就和我回去帮我爸爸的忙，要么咱们就散伙。不是，你说两个人谈恋爱之前那是各自过各自的生活，那现在两人既然在一起了，那可不可以为对方做一点改变？你可以为他做一点改变吗？这个工作我真的接受不了，难道没有改变吗？你开始说到财产公证你有什么改变呢？你开始说财产公证那个事情，3、4年了，你连饭都不会做，你连菜都不会做，你现在会做什么？蛋炒饭是吧？不是。蛋炒饭还有煮泡面嘛，就这2样嘛，对吧？那就会这2样嘛。不会做饭能代表什么呀？我从来不做饭，我家也用不着我做饭呀。那你开始追我的时候，你说以后我不会做饭，你天天给我做呀？我带他去我家，你看人家做的多好啊，就沙发上一躺，不是我怎么2郎腿一敲，我茶还是我老爸给他端过去的。那我是不是站起来说谢谢了呀？那我第一次去你们家，我是做客，我又不是上门。这敬茶是应该你给我老爸敬。那我第一次去你们家为什么要敬茶？我第一次去做客就是客人呀，我凭什么要敬茶呀？客人。对呀，你好意思说客人？我第一次去就是客人，但是我也在尽量的融入了。但我在我家，我是20多年，我从来也不干这些事。对，其实我觉得，你喜欢这小子什么？因为我们在一起已经3年多了，就是说感情基础还是有的。我还是希望从一而终的。但是你这个工作，你可不可以就为我做一点点改变？你别总是坚持你以前的想法。你要做美发店你就做美发。说一下，我们自然没有那么多的时间相处。确实虽然说时间长。但他因为是这样的，时间它越长了，然后你所熟悉的顾客就越多，它就像滚雪球一样，它会越来越多的。我是很看好这个行业的。况且虽然说我学了这个土木工程，但并不代表我抛弃了这个行业啊，并不代表我以后遗弃这个行业，我又不做这个行业啊。要有对口的工作，对吧？真正适合我或者是我喜欢的。不是，那你开始找工作的时候，你找那么久，你没被人骗过吗？你招不成地不就好不好？你想做的你又做不了，你不想做的那样人家要你。至少我自食其力，我没有靠任何人骗过呀。自食其力，那你现在做这样我咱们俩的家庭条件悬殊这么大，那你看这30年以来，我用过你1分钱没有？用过你1分钱没有？用过没有？没有吧？我送过给你礼物。如果真对我好哈，你就不会学我说普通话，因为他一直嘲笑我说普通话不标准啊。你知道南方人就这种调调对吧？说普通话，因为我们南方人说普通话要翘舌很困难的，真的。我不是一直就嘲笑我几年，反正一天就学我好几次。我就是觉得有时候你说话可能比较好，我就学一下，根本没有嘲笑的意思呀。我要是嘲笑你，我还对你这普通话不标准，不能怪我，没怪我妈。人家一天嘲笑你好几次，你们那会儿为什么还玩命追人家？我比较犯贱，当时。现在我看清楚了嘛。不是看清楚。我不想跌入一个永远的坟墓嘛。啊。不是什么叫坟墓呀？你觉得我和你去你父母的那个性格怎么不可以啊？你觉得你父母这样看我的眼光，我们今后能幸福吗？姑娘，先别说这件事啊，就是先把你父母扔一边啊，你能接受他吗？但是他这个工作我真接受不了。好吧，明白了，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你俩这故事，我觉得典型的就像是一个娇公主，然后这边是一穷小子，父母咱不说了。反正通过你们的努力，已经就是不需要这所谓的这个财产公证。小伙子说：“我偏要一个财产公证，这里有自尊，有自信，也有赌气，生怕别人就看低了你。”先说女孩，我觉得你先把心态给放平了，你先忘掉你的父母、你的背景，你没有什么比他强的，相反你有很多比他弱的地儿。人家靠自己，你靠的是父母。但是我也有工作，我也在上班。那你凭什么要安排他的工作呢？你刚才所说的每些点都是直戳他的痛处，为什么不能给他足够的尊重呢？男孩呢，你这典型的极度自卑，反出来的就是你会特别的敏感所有人的眼光。比如说，如果我要是在他父亲的公司工作的话，那就我就是吃软饭的了吗？肯定会被人说闲话，这是肯定的。管他呢，爱情是你们2个人的事情，你要像一个真正的男人一样。去撑起这个家，然后去让他幸福，去过你们觉得幸福的日子，何苦在乎别人的语言呢？而且他也会指使气使的对我一辈子。你看，这都是你的想象，你的这个问题其实很难解决，因为你是内在的，你会把所有的那些生活当中的点滴都会往这个方向去引。所以，如果你不改这个问题的话，你们俩的爱情很难进行下去。西塞罗曾经说过一句话：世间的一切都写在了脸上。我从你们俩的脸上，一个看到的是自大，一个是自卑。因为富有，所以无视尊严；因为贫穷，所以老是自卑。
但自尊这种东西，它不是浮于表面的，是深入骨髓的，不是别人给你的，是自己要出来的。如果过分的蔑视自尊，就是自轻；过分的在乎自尊，那就是自卑。我甚至可以推算将来你们的某些情况。如果你嫁入豪门，卧薪尝胆，心中充满着仇恨；你如果跟他一穷小子，过着贫苦的生活，你会终日幽怨。所以我对于你们的将来，我是一点都不看好。李老师，您看好吗？哎，真是很难。我觉得有那么一句话叫"话不投机半句多"，从你俩一上场就开始吵，全都是那些琐碎小事儿。你的工作不合我心呐、他的回你家一趟，看到你父母那个态度啊，或者怎么样，你们俩琐碎小事争来争去。所以说呢，我感觉你们俩呀，爱的不够深，都看各自的小毛病，吵来吵去的，好像没有什么幸福可言。女孩要求男孩的工作，作为你来讲就有点强势，说我想让你干什么就干什么，这不应该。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志向，他喜欢美发这行，那就让他去做，你放下心态去支持他，我觉得感情更会好。你要真爱这个人，有些东西要学，你要适应。你总拿你环境那些事儿来要求他，他能行吗？如果他就那么喜欢去理发的话，你们还要在一起，我觉得你必须得让他去。但是理发我也是慢慢的不喜欢。那你可以坚持，去坚持你的不喜欢，还是要坚持喜欢这个人。我做不到爱屋及乌，做到你的一切我都喜欢。啊，你做不到一切都喜欢，你听到了？问题其实就是这么简单。下面是你们俩自己的表白时间了，想好了再说。3年的情感有没有珍惜的一面，可不可以克服呢？来，一起进入黄金60秒。我给了这么多意见，我也都会考虑。然后我确实是想从一而终的继续往一起走，但是你这个工作我是真的接受不了。你可不可以做一点点改变，不做理发师这个工作？如果你不愿意到我们家来帮助我父亲做工程装修的话，你也可以到别家公司也可以，但你只要别做这个理发店。而且这几年我确实也是挺珍惜的，你就不愿意为我做这么一点点的放弃或者改变吗？我无话可说，累了，真的累。请回吧，2位，请回。好，请关门。一对恋人走在了他们恋爱的十字路口，他们的选择由他们去，这恰恰引发了一个老的话题，也就是门当户对的问题。在他们开门之前，我们先来看一下《乡村爱情》这个剧组的老师们对他们这一组故事有什么看法。来，也许啊，他们不是一个世界的人，看得出来，这女方啊还是挺爱男方的，就是太骄横了。男方呢也是自尊心太强了。其实啊，有时候太爱面子反而是自卑的表现。如果他们真的相爱，其实这些都不是问题。快乐其实很简单，欢迎大家收看由老村长酒冠名的《乡村爱情变奏曲》。我们今天来看看爱的力量有多大，在这对年轻人的身上。来，一起数5个数：5、4、3、2、1，请开门。这个掌声说明了很多意味。其实这样的结局对相恋3年的一对年轻人来说，可能是最好的。希望他们能够留住相恋当中的美好回忆，在分手之前的那些不堪的争吵能够抛在脑后，带着内